親身實實在在有個心臟的經驗，人類有一個心臟，分開每一下心跳有分別兩個方向，一個是動脈，一個是靜脈。當血液充滿了養分的時候，會呈現鮮紅色，靜脈就會呈現深藍色，將循環回去，再將氧氣帶回去身體各個部位。每一下心跳的心電圖讀寫出來是有差距，每分鐘的心跳頻率上壓下亦都是不會相同的，心電圖會呈現了一個圖案出來，好像一塊鏡反映了一個心跳的世界一樣。要兩顆跳動的心一起交響，一起跳舞，才會有一個更加立體的世界出現。所以你一個人的力量是非常有限，或者用相同的方法，你可以用當其他人有心臟毛病或者心臟病的時候，你可以用很簡單的方法，你可以將緊張的情況穩定下來，用很舒適、很溫柔的語句，用很輕輕的說話去將那個病人或者有心臟病的不穩定的心跳頻率，用你自己雙手將它穩定下來，它的心跳就在你手上面，它的心跳變成脆弱的時候，你可以成為它的相依相偎，你可以成為它另一顆跳動的心。這個就是人類的世界，實在我們是一脈相承，我骨的骨，我血的血，你的心臟是依靠其他人，其他的人的心臟亦都是跟你十指同歸心。是很罕有的情況，很罕有的情況，你可以影響到其他人的心跳，你將個心跳收緊了，你的那個心再不會再跳，就是是停止了跳動，你很負能量的將你的拳頭緊握了，你想將你的敵人置諸死地。這個是很罕見的情況，當心臟病發生，不過這些情況會發生。心臟病的成因是一個謎，不知道，但是當你當其他人是獵物的時候，我想心臟病的成因是變得非常之明顯。你當其他人是獵物的時候，你自己亦都是獵物，成為了獵人，所以你自己會回去變成其他人的獵物，你只是個渺小的人類。
當你嘅心臟停止跳動嘅時候，你一切嘅都會隨之而告終嘅。所以呢個世界，你話佢複雜又係複雜，你話佢好簡單亦都係好簡單。